旋转着，机身下面的空气被叶片推向下方。近看，你会发现叶片像缩小的飞机翅膀，上面空气比下面的空气流动速度快，于是产生升力。单靠主旋翼是不够的，飞机对旋翼产生反作用力，向反方向旋转，所以要有尾旋翼，抵消旋转力，保持机身稳定。最后，还要有驱动两个旋翼的发动机，